这件事呢，发生于7月24日。虽然呢，在粉丝群里发动大家给他点赞，后来呢，我就给他踢出去了。为啥要给他踢出去呢？因为所有发广告的都会踢出去，必须做到人人平等。晚上8点。 粉丝他说的让你帮我发个视频，我说他不给我发，我说我在群里面发这个点赞，他都给我踢出去了，他也不给我发。你就值一个破冰箱。给我发抖音，我没搭理他。我明天早上10点我就有冰箱，完事大家多多发财小手给我朋友圈点个赞用，发到抖音上，肯定有老多人能帮我点了。说咱家有个冰箱，我再得个冰箱，我今年是不是为这个家做出贡献了？我买雪糕有地方放了。第二天早上7点，水岩，你不去那个啥了？去电饭煲了？啊？6点40，你坐7点的车赶趟啊10点开始。10点开始，你不现在走？我走那么早干什么？后来呢，我就去客厅看电视剧了。看着看着呢，我就有点困了。正当我要睡着的时候，虽然呢就开始喊我，问我什么时候去。这要不去，打仗得打好几天。后来我一看呢，快帮着喊一喊，别到时候落马鸳鸯。于是呢，我就在群里发了发，号召大家点了点赞。去领点赞的地方离我家那是非常的远，至少需要开1个半小时的车。在上午的10点22，我终于到达了目的地。停好车走进去，正好10点半。进去一看呢，人不算多，但是奖品啊准备的可不少。映入眼帘的这个大冰箱，着实的吸引眼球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些幸运儿呢，都是集够了1888个赞，他们呢可以领取冰箱。虽然呢没有集成功，只集了1300多个赞，所以呢只能领取电饭煲。整个领取过程其实非常的麻烦，因为啊需要各种的填表格、手机截图，还有呢带着身份证。等我领完了电饭煲，已经快11点半了。我开车到家已经是下午了。虽然呢就这么活活的折腾我。第二天呢，我查了一下这个电饭煲，是小米牌的电饭煲，价格呢为139。那现在呢，咱们来算一下，跑了100多公里，开了3个小时的车，油钱呢至少70块钱，加上呢，虽然从前一天晚上就开始折腾我，到第二天上午不让我睡觉，影响我的思路，让我做不了视频，所以最后恳请大家以后啊不要再给虽然点赞了，我求你了。